来念台语囡仔歌。对对，天对地，徛对坐，牛对马，后遐对饭粒，悬对低，落对矮，牛对马，小猪对大姐，乌对白，看对下，叉对背，小话对大话，龙对虎，翁对某，甜对苦，烘炉对地鼓，无对有，新对旧，明对雾，大家对新妇，歹对水，形对蕊，山对水，花园对花蕊，话对青，苦对甜，红对青，查某囝对后生，干对中，水对中，偏对中，事农对工商，起对拆，困对食，放对掠，散食对好夜，夫对妻，国对家，草对花，太监对严家，日对暝，色对白，凹对茶，暗暝对下家，输对赢，实对兄，爸对囝，古板对时行，男对女，喙对齿，发对理，心思对句理，神对鬼，骹对腿，牛对匪，官厅对土匪，鼻对目，马对拍，送对目，便所对西学，水对火，马对马，头对尾，红菇对发果。华语解释台语儿歌对仗：天对地，站对坐，狠行对不会，少子对找离，高对低，高对矮，牛对马，小弟对大子，黑对白，宽对窄，差对拔，淡季对旺季，龙对虎，夫对妻，甜对苦，火炉对茶壶，无对有，新对旧，明对蒙，婆婆对媳妇，丑对美，台前对暂借，山对水，花苞对花朵，月对星，土对田，红对绿，女儿对儿子，奸对忠，始对终，偏对中，士农对工商，贱对差，税对吃，放对捉，贫穷对富有，夫对妻，国对家，草对花，太监对阉鸡，日对夜，色对迷，杯对茶，稀饭对虾酱，书对营，西对然，罢对简，古板对实行，男对女，匪对迟，法对礼，绅士对苦力，神对鬼，脚对腿，玉对毁，衙门对土匪，笔对墨，买对租，松对绑，厕所对茅房，水对火，麦对买，头对尾，红龟对发糕。本视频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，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视。